赌王何鸿燊同三太嘅奶仔何猷启，2020年宣布同齐娇离婚，结束短短嘅两年婚姻关系。佢哋有两个女，2年4岁大嘅大女同3岁大嘅细女，就跟咗妈妈齐娇翻咗去老家上海生活，成为咗单亲妈妈嘅齐娇独立照顾两个女。据悉，佢月前带咗两个女低调翻香港，日前佢就分享咗佢同两个女出去玩嘅最新近照，当中大女就身穿中式小凤仙装，相当甜美，五官轮廓十分标致，有唔少网民更加大赞佢个样极似何超莲啊！